红衣男子来势汹汹，对着医院急诊室还躺在床上的病人出手，就是一个巴掌。第二次在八楼呀。大动作吓得旁边护理师往后跳开，男子继续高分贝狂骂，也引来医师注意，接着更扯的来了。这个大的锯子嘞。男子从衣服里掏出预藏的锯子，长达45公分，往对方的肚子砍下去。见情况失控，医院警卫马上冲过来，一把夺下锯子，连医师也帮忙把人压制在地。是刺到衣服，没有造成伤口。45个人围过来，马上推来病床，拿出束带把男子五花大绑，另一边医护人员也掀开被害人上衣检查伤势。他一打一把我们听到声音，立刻就说叫警卫进来。你想说怕会有冲突发生？地点在医院急诊室，清晨4:30左右，40岁林姓男子冲进急诊室，拿出锯子伤人，原来双方在外头早
是他们的行动，所以事故发生了争吵。警方调查，两人是20多年好友，因为子女管教问题意见不合，竟然持铁锯大闹急诊室。虽然被害人没有受伤，双方互不提告，但友谊的小船说翻就翻，警方还是要依社委法移送法办。记者陈顺阳、申吕云杰彰化报道。我是李依璇，主播工作对我来说是一秒都不能松懈的战场。张撼动社会，大众关心的议题清楚传达出来，更要求自己先是一名认真的记者，才是对观众负责的主播。更多新闻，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开启小铃铛哦。